影音新闻综合报道，台湾母乳哺育联合学会去年调查发现，有高达70%的职场妈妈因担心奶水营养不够或奶量不足而考虑停喂宝宝母乳。进一步分析又发现，影响母乳品质与量的主要原因是职场的亲善环境不佳，而经常分享亲子温馨互动的部落客鸟先生。根据世界卫生组织建议，哺喂母乳最好时机是宝宝6个月到2岁之间，因为不仅有助于小孩增加免疫力以及减少婴儿猝死症风险等，也有助于妈妈降低日后罹患乳炎、卵巢癌等几率。然而台湾母乳哺育联合学会去年针对206位职场妈妈进行母乳质量调查，有63.6% 的妈妈反映职场无提供充足时间，56.3% 的妈妈认为职场不方便保存母乳，以及48.1% 的妈妈表示职场无提供哺乳室等。影片中，鸟夫人就必须要在中午时间特地回到家中哺乳，再返回职场吃午餐。另外，职场妈妈们工作之余还亲喂母奶，难免劳累，造成睡眠不足的困扰，自然担心母乳营养不够而考虑停止哺育。对此，营养师建议，哺喂母乳期间需要大量的热量和水分，诸如各项白肉、高优质牛奶等都是不错的食材。此外，也可以多摄取无糖黑麦汁及补充水分，而韭菜、麦芽等易退奶食物以及咖啡、辣与胡椒等刺激性食物则尽量避免。